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Make 大叔，今天就来到台北的岡山羊肉，这是这一间店这边的样子。好，就在新东阳羊肉的旁边，旁边的旁边啊哦。好，那营业时间是下午4点到凌晨12点。那上次香菇肉粥的老板说，这一家比新东阳羊肉还要早营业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试试看，在这边就可以闻到蛮香的味道。啊，店里的大姐都蛮客气的，那就看看。好，那决定点这样。但是重点是，这不是有感觉。好，那现在就要开始炒了。58岁，58岁到32岁了。加油，people！好，那我分成两次来炒。据说这边的葱爆羊肉也很好吃。就先从这个炒饭开始，哎不，因为我刚太入迷了，烩饭开始，然后看起来也很赞，嗯，哇，羊肉很嫩，我把镜头拉近一点，哦，最主要它这个烩饭的汁炒的很香，嗯，然后这青菜甚至有锅气，觉得这家的基本功比我说的某一家还要来得好吃。那沙茶味道很香。哦，真的相当不错。哦，它羊肉完全没有腥味，赞。真材实料，香喷喷，香喷喷的好。嗯，赞。
新鲜肉肯放的话，它味道就会比较香。它应该还有喷一点米酒。哦，相当不错。羊肉肉质很嫩，很推荐啊，好吃。嗯。好赞啊！那我觉得是90分。上次吃到这么好吃的羊肉是在三重啊，三重那家没有招牌那一家。那家酱超浓郁的，它比它再湿一点点而已，但是味道是接近。哦，赞啊！哦，真的很棒，还有锅气，很好吃。好，再是这个可以续汤的带皮羊肉，然后它有附蘸酱，不过店家问你要或不要。好，现在就试试看。好，先试试看不蘸酱。哦，吃起来很有胶质，然后有药炖的香气，还是沾酱好了。这个羊肉味道就有比较浓郁一点哦。它这个豆瓣酱的味道很好，让我变得比较没有那么害怕。哦，还不错哦，带皮羊肉我觉得还蛮好吃的，嗯，虽然应该是我妈妈会比较喜欢的。就蛮实在的，个人觉得就是比我刚刚说那家味道再好吃一些，就看个人了，有那种老店的风味啊，那豆瓣酱很香，嗯，赞。好，那这家就是台北市的羊肉老店了，赞。嗯，哦，冬天来吃一定很过瘾。然后这个羊肉带皮羊肉汤也蛮大份的。好，好吃 CP 值高，赞。好吃没有腥味哦，赞。好，那这个羊肉汤的分数我觉得是满分哦，赞。香喷喷香喷喷的，好，虽然我有点害怕。
好，但是爱吃羊肉的朋友，你一定会很喜欢这家的味道啊，赞，好吃啊！啊，汤头就是那个药炖的味道，相当不错，清甜啊。嗯，好赞啊！然后我比较恐惧一点的地方就是，他吃到那个带皮的地方，他那个羊味啊，羊肉的味道就比较重啊，在那皮的地方。哦，那有可能是你喜欢吃羊肉那个点味道比较重一点，我是比较会害怕一点那个味道，但是好吃啊。好，那各式酒类应有尽有，也是一个喝一杯好地方。好，他们比较特别是还有这个羊肉火锅，如果朋友有兴趣的话可以尝试看看，羊排炉跟羊肉炉都有，赞。好，总共是310啊，那刚刚那个炒饭看起来很棒，我下次想来试试看。这个汤真的有够赞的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拜拜。好，那当然这边还有很多小店都还没有吃到了啊。好，那香菇肉粥就倒数计时，各位朋友想要来吃的话就赶快来吃啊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祝各位朋友愉快的一天，拜拜。